大家注意看，咱们把面粉倒进滚烫的开水里，再用擀面杖给它搅拌搅拌，出锅瞬间就是大人孩子都爱吃的一道美食，相信你也一定喜欢。首先，咱们往锅里加入600克的清水，再加入30克的食用油，20克的绵白糖。开锅以后，加入300克的面粉，转为小火，用擀面杖给它顺着一个方向搅，一直搅到这个面团里面没有白色的面粉了就可以了。咱们往里加上糖，是为了炸出来的成品颜色更加的漂亮。一直搅，给它搅到这样没有白色的面粉就可以了。然后咱们给它放到面垫上，再用切刀给它切成小块，这样它散热比较快。等到它不烫手的时候，咱们给它团在一起，揉成一个光滑不粘手的面团，然后再用手掌给它压平，再放入20克的面粉，20克的食用油，先给它压到面团里，然后再给它揉匀，这样好让面团和油充分的融合，这也是我们炸年糕表皮起酥的关键。然后再给它蒙上保鲜膜，醒发半个小时。趁着发面这个时间，我们来调个糖馅儿。小碗里面加入1勺红糖，1勺白糖，1勺面粉，再加入1勺黑白芝麻，再加入1勺食用油，然后给它搅拌均匀。这样调出来的糖馅放多久它都不硬，而且在包的时候还能包大馅，吃起来一点也不油腻。大飞呀，每天都会用心的分享一些简单的家庭美食经验和技巧。有缘分刷到这个视频的所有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帮大飞点上一个免费的小红心，免费的小关注。大飞在这里祝愿所有看视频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1没病，2没灾，3来喜，4来财，子女平安，阖家康顺。真心希望大飞这份真诚的祝福，哥姐们、叔叔阿姨们都能收到家里去。如果您收到了，在评论区打上一个收到。大飞祝愿所有看视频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在2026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多多赚钱，少少生气。真心感谢每一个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帮忙点的小红心，帮忙点的小关注，真心的感谢了。哥姐们，面醒发好了，来看一下，咱们不用揉，直接给它搓成长条，再给它切成均匀大小的剂子，然后再把剂子揉成均匀的圆形，这样我们炸的时候不流糖。醒好后，用大拇指在面剂中间捏出一个窝窝，放1勺糖馅，用虎口收拢，再压成小饼。锅中油温烧至5成热，一个个下入生坯，全程用中小火慢炸，炸至表面金黄熟透即可。这样炸出来的老式糖糕，外酥里香甜，特别的好吃。喜欢的赶快收藏做起来吧。